今天给我们红旗安装一个很重要的小东西，有很多车友提车了以后，很容易就忽略掉了。就在我们仪表台的上面，左右各有一个，就是空调的储物口。这个口子相对来说还是比较大的，苍蝇蚊虫小物品很容易就掉落进去了。这个地方一旦掉落进去，小物品想要清理出来是非常麻烦的。开车时在里面想来想去的，特别闹心。时间久了，开空调还会有难闻的味道。强烈建议各位红旗车友们把这个保护罩安装上去。原车开模打造，安装特别简单，撕开背部的无痕胶，对准出风口直接增贴上去即可。装好以后，不仅能有效的预防物品掉落，镀铬银外观还能提升内饰的颜值，与咱们的内饰也是相当搭配，也不会影响空调的出风量，还能防止出风口堆积灰尘不好清理。与仪表台也是持平的状态，真的是美观又实用。还没安装的车友们，同款放在左下角了。